前面大帅跟大家分享了许多自制的 TradingView 指标和精品布林通道教学，上述影片可以帮助大家建议交易体系。前面也跟大家讲过很多看长做短大小周期结合、多指标共振提高胜率的办法。很多朋友在影片下方留言想要小资金做大，有没有简单直接的一招鲜，快速的让本金翻起来？当然有。那么大帅今天就为大家带来了小资金启动策略。这个策略适合1到10万本金的小资金，使用小周期做超短线机会，甚至可以开低倍数的杠杆，快进快出。要注意该策略大周期机会较少，所以主要适合小周期高频，该策略胜率约76%，盈亏比为1:2到1:4，适用于股市和加密货币。本期影片的目录如下，记得订阅大帅的频道，学习交易影片和使用大帅自制 TradingView 指标。接下来分享如何使用小资金启动策略来填满你的口袋。先说说指标设定，在这里我们需要用到2个指标。先来新增第一个指标，我们开启指标选项，输入 BB 搜寻布林通道指标，并将其加到主图上。此指标不用修改参数。接下来新增第2个指标，继续开启指标选项，输入 DMI 搜寻动向指标，并把其加入附图，然后打开参数，在输入里把 X 平滑修改为10，把 D 长度修改为12。接着开启样式，把 X 趋向指标颜色调整为，把加 D 的颜色调整为淡绿色，把 D 的颜色调整为淡红色，同时2条线条加粗。指标设定完成，接下来说说逻辑和买卖位置。在这里布林带主要用来提供当前趋势的支撑压力位，用来避免利润回荡，而 DMI 动向指标则用来判断具体的买卖机会。这里我们用到 DMI 里的加 D 正方向指标和 D 负方向指标。当正方向指标在负方向指标之上时，代表当前为多头力量占优；当负方向指标在正方向指标之上时，代表目前空头趋势占优。当2个指标上下切换，则代表趋势转换。在这里我主要使用的周期是15分钟、30分钟、1小时、2小时。周期不能太小，太小利润空间少且波动较大，不好止盈停损；太大则机会较少，经常需要等待。下面先说基础买卖位置，后面会讲哪些状况要避开。锁定好1小时周期之后，开始观察动向指标的变化。当正方向指标上穿负方向指标，且负方向指标同时朝下时，则为买入讯号。在此要特别注意时间，要等当前周期马上收线再入场。例如目前为1小时周期，要等1小时周期 K 线马上走完再入场，避免中途价格波动。入场之后，接下来只需透过布林带来判断利润空间，以及对手负方向指标判断离场位置即可。多单入场时间布林通道会有以下3种情况。第一种，多单入场时布林带上穿中轨，且在中轨附近，在这种情况下，我们的目标为上轨。当 K 线从中轨到上轨附近之后，我们等待负方向指标拐头往上离场，停损位设定在买入 K 线的下轨。第二种，多单入场即回踩布林通道中轨，这种情况和第一种一样，以上轨为目标到达后，等待负方向指标拐头往上离场，停损位设定在买入 K 线的下轨。第三种，多单入场即到达上轨之上，此时以上轨为目标，一旦 K 线失守上轨，且负方向指标拐头往上离场，停损位设置在买入 K 线的中轨。不管以上哪一种买入位置，注意一旦负方向指标重新上穿正方向指标，就必须停损离场。空单则恰恰相反，当负方向指标上穿正方向指标时，且正方向指标同时朝下时，则为卖出讯号。注意等当前周期马上收线再入场。例如目前为30分钟周期，要等30分钟周期 K 线马上走完再入场，避免中途价格波动。入场之后，接下来只需透过布林带来判断利润空间，以及对手正方向指标判断离场位置即可。空单入场时间布林通道会有以下3种情况。第一种，空单入场时 K 线下穿布林带下轨，在这种情况下，我们的目标就是下轨之下。当 K 线从重新站上下轨之后，
正方向指标拐头离场，停损位设置在买入 K 线的中轨。第二种，空单入场下穿布林带中轨，此情况以下轨为目标到达后，等待正方向指标拐头往上离场，停损位设置在买入 K 线的上轨。第三种，空单入场在中轨和下轨之间，此时以下轨为目标，一旦 K 线到达下轨之后，且正方向指标拐头往上离场，停损位设置在买入 K 线的中轨。不管以上哪一种空单，一旦正方向指标重新上穿负方向指标，就必须离场停损。上述就是小资金启动策略的基础买卖点位。接下来讲7点进阶知识。一、动向指标有很重要的一点，就是可以判断震荡阶段，这点很重要。当黄线 X 趋向指标在正方向或负方向之上且持续往上，这时行情会是震荡状态，不要在这个时间设定小停损或来回开单，保护你前期的利润。耐心等待 X 趋向指标反转，此时行情也会开始反转。二、当正方向指标在上且已经和反方向指标分开，此时 K 线回踩布林带中轨，且正反方向指标距离较远，则回踩撑住的几率很大。回踩后正方向指标会继续往上，此时以回踩中轨 K 线的底部为止损，即可抓住之后的行情，目标为上轨。三、当负方向只在上面且和正方向指标分开，此时 K 线中轨朝下且反弹到 K 线中轨附近，注意设立是很好的开空位置，止损设在反弹 K 线的最高点，目标为下轨。四、X 趋向指标不告诉你市场是上涨还是下跌，它只衡量趋势强度。即使市场处于下跌趋势，只要趋势强劲， X 的数值也会升高。当 X 显示趋势强劲时，趋势交易策略如突破交易效果较好，而当 X 显示趋势较弱时，震荡交易策略可能更有效。五、X 趋向指标数值范围0到100，但通常很少超过60。以下是常见区间的解读：0到20，无明显趋势，市场震荡；20到25，趋势可能正在酝酿；25到50，强趋势，适合趋势交易策略；50到60，非常强劲的趋势，但需要警觉趋势过度延伸可能导致回调；60加，极端趋势，罕见，但可能预示短期剧烈波动。六、注意 X 趋向指标的背离，如果 X 在价格创新高或新低时未能同步上升，可能预示趋势动能衰退，市场即将反转。多头背离，价格创高点时 X 却低于前一个高点；空头背离，价格创新低时 X 却低于前一个低点。当 X 达到极高数值，如50到60并开始掉头时，趋势可能已经接近尾声，这时要警觉趋势衰退甚至反转。七、X 与其他指标的组合应用，与 RSI 配合 X25，且 RSI 进入50到70区间，强势上升趋势，可顺势开多； X25，且 RSI 进入30到50区间，强势下降趋势，可顺势开空。如果 RSI 出现底背离，同时 X 从高位回落，可以作为趋势结束的确认讯号。与布林通道搭配，当 X20 且价格在布林通道中轨附近波动，市场处于震荡区间，适合高抛低吸。当 X 突破25且价格突破布林通道上轨、下轨，通常预示趋势行情启动。与 MACD 配合 ，MACD 金叉、死叉讯号出现时，观察 X。如果 X 同时突破25，确认讯号可靠性更高。如果 MACD 出现顶背离或底背离，而 X 开始下降，可以用作反转讯号。本期内容就讲到这，一遍看完就搞懂，估计不太可能。如果不懂，建议跟住目录反复观看。如果还有相关问题，欢迎在下方留言，也欢迎观看大帅的其他视频，或者使用大帅自制的 TradingView 指标，相信一定会帮助到你。最后记得检查是否订阅了大帅的频道。